Hello， 现在呢，已经是这，好的，已经快十点了，正好我可以赶上楼下那个商场开门，我就可以下去吃点东西。所以说，按照惯例，是不是应该拍个 OOTD？ 然后我今天就拍了，不能再笑了。然后我身上穿了一个帐篷，我这个好热，我好热，我可能需要稍微熨一下再出门。那个鞋子，它配了个冷色的袜子，你发现没有？哎呀妈，抽筋了！好的，那我快速熨一下，我们下去吃东西。好痛啊！这胯抽筋了。一大早的，虽然也不早了，这道上还真没什么人。但是就是这个落叶，咱这边就是说稍微有点无语。我早餐想吃的那个，就是反正就是那道饭啊，早上没有，现在也不是早上了，已经十点了，就是没有，所以我需要11点钟才能吃上，但是因为我要出发了，11点钟也吃不上这顿，所以我干脆就直接先往化妆的酒店走一走，然后一会儿再说吧。嘿，我每次的帽子都会戴成这样，不知道为什么。现在对了吧？我已经到酒店了，然后现在还没到11点，还有1分钟，所以我们要准备化妆了。嗨，我们现在已经化好了妆，然后到了这个要拍照的民宿，这是民宿的卧室。我感觉一个小时，可能我20分钟拍完了，我就会换上自己的衣服拍起来。这口还不错。这就是我今天穿的衣服。我们今天很快速的拍完了出发图，然后这个出发图呢也正好不是现在要用的，所以说就很开心在这个弄堂里面开心的转圈圈。哎呀，好多了。对。哎呀，这车睡了一觉，困死了。今天我们是来录脱口秀，朋友们到达了。这能看到现场。自拍的。我刚摆了好久，然后没有录上。今天的睫毛是这种。要悄悄的。Hello， 我们已经收工了，然后现在要回去了，拜拜。然后我们现在就要回去了。我刚才预约了一个面试，但是呢，现在打嘎嗦，好像是赶不太上了，因为我觉得是。8:25的，可能我们现在从这个比较远的龙屋路这边过去，可能需要半个小时到45分钟之间吧。所以说，我现在打电话问一下，我们能不能赶得上？如果赶得上的话，我们就去；赶不上就不去呢。哎，就是比较惨就是了。哎呀，头秃。现在我们先赶赶看。现在在回去的路上了，因为我们的预约时间快到了嘛，现在都已经20了，正好8:20，这会儿应该得开始的。但因为我们实在是来不及，所以就直接就让他们帮忙取消了。哎呀，可是我觉得我今天这个妆容什么的都蛮好看，其实是想多拍几组照片。但是现在这点儿到了，估计都8点多，应该都没什么拍照的地方啊。因为从今年夏天开始迷上拍照这件事情到现在，我觉得我进行的非常的好。其实我觉得这样做还挺开心的，这就是有一个年轻时的一个美好回忆。因为平时都是穿戏服嘛，所以就没有太多的机会按着自己的风格穿衣服。
尤其是今年我一直在尝试各种不一样的风格，之前我就是羽绒服运动裤啊，一般这种出来工作的话我可能只带一箱衣服，然后里边会一直穿运动裤和羽绒服，像这种冬天，因为我觉得这样没什么时间去穿它啊，我也不出去去吃饭啊什么的，就从早上开始穿这个衣服，然后到了我就换，然后到来之后才会穿着它回酒店，真的是从今年开始吧，去年我也不怎么打扮的，今年开始我就尝试了一些各种风格的一些东西，对，所以说蛮好的结果，对吧？所以说现在的话我们就直接回去吧，没什么要希望的，但我因为刚才吃了一点披萨，我觉得有点腻，然后我想看看能不能吃个冰淇淋啥的。到那个酒店楼下吧，但因为有点困，所以还是想快点回到房间。但又不想点外卖，就是想要有一个更好的选择，就是这样子吧。好无聊的一段对话，我把这段对话删掉了。买了个冰淇淋来吃，是三种口味，那底下还藏了一个，好看好看。小雨，帮我关一下。最右边那个红色的。